可以给我写一下我的微信吗？你到时候加吗？这是我的。好。拜拜。你休息心情很好，欢迎再等我。好的，拜拜。这里是环球新港，我是Summer，今天给兄弟们带来一篇特别干的实战干货，就是如何在飞机上去搭讪空姐、认识空姐，以及如何和空姐产生这种后续的交集。今天是通过这个完全的实战干货，手把手教兄弟们。这个干货全网只有我独家首发，其他所有的导师只会在那里说我搞定空姐，我去搭讪空姐。但是我们来的更硬核的，我们在飞机上去搭讪空姐，搞定空姐。好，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，来看一下实战干货。好，欢迎你。住哪里呢？谢谢。欢迎你。好，欢迎你。是我身份证码。有点重，那个东西太重了。好，这里可以看到哈一个问题哈，在我这里我的位置其实不是太理想的，你要和空姐交流说话，其实我这个位置是非常被动的，因为它是靠窗户过后，你旁边就会隔着一个人，这就是一个你需要解决的第一个问题，怎么去想办法对于你有利的这种位置去调换。我看到我坐的这个位置非常不好，但是你学过我的课程体系过后，你就会去想办法去调换位置，达到一个对我们有利的一个位置。现在这里已经看到我位置调换好了，然后我是在干嘛？我是在去观察，就很多兄弟哈，就听着就是上来过后就要怎么死干住，那个东西叫做什么？叫做你在那里意淫幻想。看电影看多了，兄弟，首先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叫做什么？位置调换。第二，然后我们要干嘛？去观察情况，观察他们空姐他们的一些行为，以及他们到底在做些什么，谁负责什么啊？这其二。这个时候可以看到我一直在观察空姐她的行为，她到底是属于分布哪个区域的，前舱后舱，还是做什么的，我对她有了解，这样我好开展下一步的工作。这里可以看到哈，就是其实我和空姐的位置是非常远的，在这种不利于这种有效的进行沟通一些事，但是我又采用了更高端的策略。还有很多兄弟跟我说哈，他说沙漠老师你是坐前面，我们坐后面的怎么办？其实我现在又给兄弟们分享了一个干货，叫做什么？你要选好位置。什么叫选好位置？我们通过这个视频我们就能看到，后排哪些东西叫做什么？近水楼台先得月。然后我们先看一下，这个位置是一个乘务员，他会到这个地方来做。首先是防止了这个乘客去拉开这个安全门，其二的话，这个是他的一个指定的服务区域。所以说兄弟们选位置对于你来说也非常重要。可以看到飞机上是有很多这样的这个位置的，俗话说啥，近水楼台先得月，你要和他产生交集过后，交流过后，而不是直接上来。因为在一个这种密闭空间，它是顶着非常多的社交压力的，他在这种社交压力，你很牛逼吗？你在这种社交压力当着所有的乘客的面，他给你们联系方式，你觉得可能吗，兄弟？那不是可笑，那是看电影看多了，把自己
塑造成一个英雄的一个角色，其实那不是生活，那是电影，这才是正儿八经生活，实实在在的。城市吧，有冰块吗？加冰是吗？好，稍等一下，杨女士你好。哦，它有的，但是因为我们马上要起飞了，平飞之后再给您提供。有人说你长得像香港人吗？没有。还有很多兄弟跟我说哈，就是他不会和空姐去就是说话。好，这里分享一个干货，就是什么？当空姐来来去去的，你就是不断的去给她制造一些问题，一些小麻烦。什么叫小麻烦？小麻烦就是说你要喝东西，但是你要加点冰，类似于这样的。你说你那个啥手出汗，你要拿个抹布来擦一下汗，就制造你和他这种接触的更多这种状态、这种关系、这种交集，你才有接下来一步就是其他的。不然的话，你直接去找别人去做这个事，你不觉得很唐突吗？就很多兄弟是中毒。什么叫中毒？就是你和别人正常交流沟通都没办法，就是看那些片、看电影看多了，会产生了无数的幻想。所以说，我现在是找什么？我现在找一些小理由、小借口，就是说通过给他制造一些这种问题，让他来和我产生更多的交流，然后服务我。你是上海的吗？不是，我重庆的。不太行。然后我们观察好过后，我们要运用观察他的一些外在，观察他的一些细节，观察他耳钉，观察他手势，观察他手表，等等等等，就非常多的内容。你可以观察他，然后通过观察他的事物，然后去和他搭话。你觉得他能不接吗？对。怎么这么大声？就是这个声音。可以调到，我调小一点吧。小一点，谢谢您。我们这个耳机声音也太大了。你们听过吗？我没有听过这么大声，谢谢啊，你帮我调一下。还有很多兄弟会想着哈，就是你和空姐搭话是一直搭，那个时候他是非常忙的，他还有很多他其他事要去做，而不是在那里等你。那个叫电影。所以说，我们通过这个不断的这个叫啥，制造小麻烦，然后制造说话的这个频率，就是获取他的一些信息，比如说他的地域，他的就是常在地，为接下来要做的一些事，做铺垫，以及接下来我们要干什么，做一个引导，一个铺垫。这边给你订一下餐可以吗？马上提供午餐。好，我们今天的话有这3款，你看想吃哪个呢？小炒牛肉搭配的米饭，然后银杏虾球、菠菜面、锅派，然后还有其他不同的。你推荐吧，你吃的比较多。我喜欢吃牛肉。那可以吧，要牛肉。那要牛肉哈，好的。您喝点什么呢？咖啡、茶水、果汁。冰水吧，加冰块了。冰的水。好。这里的话是和他叫做什么，拉一个关系。这个关系叫什么？就是你和他是一个很好、很熟悉的朋友。就是说，既然你就是说什么，我作为客，你作为主人，你知道的好吃的东西很多，所以说我要向你推荐。就是我和他说话这种方式，就像是一个朋友在那里聊天说话，而不是搞得就是陌生感很多，客客气气的。你看我说话就是你推荐，你吃的比较多。还需要再加吗？加一点吧。再加一点，好的。这里可以看到哈，我不断的要做什么，就是加冰块的水，这是什么？就是制造我和其他人的一个差异化。在这个整个客舱，只有我一直要求加冰块，加冰块，加冰块，这个是其一，他对我有这样印象，有这样一个画面。第二的话，也就是为我后面要做的一些事有铺垫。为什么？因为我频繁去做这些东西，
我的目的出发是什么？我的目的是出发我和他更多的交流说话。换成了纸杯，因为咱们下降了，已经换成了纸杯。就是在哪个城市啊？就在成都。就在成都。对。杨律师，那个茶我要不要帮您换成纸杯？因为我们下降了，再能加一点吗？好，这里是我要去获取他的一些信息，比如说，不是说我来搭讪他，我们这个故事就结束了。我得知道你平时在哪个地方比较多，然后我通过我到这个地方，我又去制造一些机会，让我们产生有这种交集，我和你进行约会。所以说，获取这些东西也是为以后做一些铺垫。再给你加点吗？是有点热吗？我客舱是不是？是啊，就是前太早，然后刚刚在那个休息室喝了茶走了，喝了2瓶水，所以说心跳特别快，有点心悸是吧？就是感觉那么很可能我喝汤的多过后，我也是，我现在也是。对，早上被人就心跳特别快，很舒服，所以以后喝这种低咖啡因的嘛，就不会纯黑咖。对，我长经验了，因为我2杯冷水。确实有点。我再给你加点。好，谢谢。你看，通过我前面制造的那些就是和其他人不一样这种反常的事，他就会问我到底我怎么了？是因为我给他脑袋里画一个画像，第二个我给他植入一个我和其他人不一样，就是区别于其他乘客的这种概念，所以说他就是被我泡着诱饵过后就会上钩，上钩就是现在这样，他会询问我，关心我。好，通过那些一系列的信息交换，靠诱饵打窝，然后这个时候我要为我后面获取他的联系方式做一个铺垫，做个铺垫，你的脑袋就要飞一样的转，然后什么东西有利于你？你看我现在找什么？找这个纸，找纸过后是干嘛？我们来看，相信聪明的兄弟们，这个时候就产生了一个策略，你不断的去提一些小需求。但是提需求这个叫什么你不要中毒，不要这方面去中毒，你要以一个正常人的自然流的这个方式去做这些事。你看我找他要了他的笔，然后我再找些纸，然后为接下来做这个事做一个铺垫。我来，真的很重。要不要上啊？没事，我帮你搭把手。我来。能请你帮我一个忙？你说嘛。就是我查那个网上攻略嘛，就成都吃的，然后成都吃的呀。但是一般是这样的，就是成都吃的话，网上的话会比较坑，都是打广告的。所以说我想，因为我是私货，我想请你给我推荐一些。好，我只帮你问一下我朋友嘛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好，那行吧，那你行，写个你的联系方式，待会你发给我。可以，我写一下我的微信号。是。你到时候加吗？给我们打个表人电话嘛。给我们打个表人电话。可以。这是我的。好。就一般川渝妹子都会比较会吃。对，还是比较会吃。这个是你的是吧？这是我的。我来。好，你都是在一起哈。好。你不要坑我啊！推荐好吃的。我尽量。拜拜。那你休息，请你喝哈，反正你不要坑我。好的，拜拜。兄弟们，搞定了。你看这个时候我就很顺理成章的，我们要知道一个叫做环境本身，环境本身是他现在手上是绝对没有这个叫啥手机的，没办法通过手机来添加。这就是我把了很多空姐，然后知道她的行为模式是什么样的，你要去观察，要去学习。
你不知道没关系，你可以来问我。还有这里可以看到兄弟们，我和这个空姐在这里进行一个调配。怎么个调配法？就是说我叫你去帮我做这个事，但是你不能坑我，也就是叫做什么？我们把这个事情要落实、靠谱落实下来。因为很多妹子她是不靠谱的。等你休息请我喝咖啡，这个也是为后面的一些邀约约会做一个铺垫。这是刚才那个空姐给我留的联系方式。想必到这里过哈，兄弟们就会问哈，说怎么去进行下一步。好，本来这个干货内容我是不打算公布的，但是今天既然做到这里了哈，这个只有我全网独家能做这个事的哈，其他任何导师他是做不到这个事。我们现在来实操，教兄弟们怎么去进行下一步。好，我们先拨打个电话。欢迎致电东方航空。您好，我是智能语音话务员小东，请说出您所需要办理的业务。人工客服，兄弟们好，这是实操，是教你们实操。你从其他导师任何人那里是没有办法获取这样的东西，而且还是那么细致的。你好，东方空，我是妍，很高兴为您服务，请问您订票了吗？我现在给你说一下航班号。您是国内航班还是国际航班？国内航班。那您提供一下身份证号码或者票号。票号好，稍等哈。票号是，对。这个有什么问题吗？这个客票？就是这个时间是8月11号的，对吧？就是这样的，就是在那个8月11号那天，就是我那个身体非常的不舒服。对，就是不舒服，但是的话，就是有一个乘务员，他。您是来电是想表扬吗？对，表扬。请您稍等啊。就是您当天乘坐这个航班身体不适，然后有一个病务人员是吧？对，就是那个乘务人员，我觉得就是你们的这个服务做的特别到位，就是那个乘务员的话对我就是关心有加，而且就是给我的一些帮助，我觉得非常的棒。好的，那您看这个我可以帮您去做反馈的。那您看这个后续需要给您回电吗？可以给我回电。行，那就回到您来电手机，您看可以吗？对，可以。行，好的。那您看还有其他的反馈吗？您这边？我这边暂时没有了。好的，那您后续保持手机畅通啊，我们会有工作人员给您去做回电的。那您看还有其他问题吗？没有了。好的，那感谢您致电东方航空，再见。好，拜拜。兄弟们看到没有？这是教你们手把手实操，就通过这个方式，我去对他进行了，这叫什么？表扬。然后就此我就可以干嘛？开启和他的一些话题，这是其一。其二的话，这个是不是一个很好的这个桥梁，建立我和他之间这样的一种联系？然后这个时候可以看到兄弟们哈，就是我在那个飞机上给他说了，我说给他植入的暗示叫做什么？你空了我请你喝咖啡。你看哈，就说当一个人哈，叫做什么？他首先答应你的话，会因为就是给我推荐菜品，那个是其一要和我出来见面。其二的话，你看我刚刚打这个电话，
这是其二。所以说，很多时候是什么情况？就是说你和他是你去制造这种机会。高端的猎人都是高端的猎人哈，在男女关系这个男性永远是做主导的，所有的控制权都掌握在自己的手里面，而不是在那里坐着。我觉得这才是狩猎的快乐。不知道兄弟们学会了没有？好，接下来我就要去约他进行邀约。